公寓楼顶的水箱内浸泡着一具女尸，水箱装着整栋楼的生活用水，而楼里的居民们对此毫不知情，依然照常洗衣做饭。本片取材自泰国真实的新闻事件，故事发生在泰国一栋公寓楼内，公寓内各种设施一应俱全，租客爆满，人们生活也是其乐融融，经常聚在一起吃香喝辣。直到这天，一个漂亮女孩来到公寓，她来找一个叫阿东的男人。宿管小美二话不说就把她带到阿东房间，小美在二人中间一边说话一边打着手语充当翻译。原来阿东是个哑巴，整日在家东次搭次研究音响，没有固定工作，靠卖面粉维持生计。而女孩来找阿东就是为了买面粉，可是她没有钱，只能用自己的大长腿作为交换。阿东看着女孩清纯的脸庞和完美的身材，竟然一见钟情，满口答应。二人进房之后，女孩想要先验货，警觉的阿东让她转过身去，然后在衣柜里一阵翻找，果然拿出几颗药丸。女孩正要伸手去拿，阿东猛地缩回手，一个眼神示意，女孩瞬间心领神会。二人一阵翻云覆雨之后，女孩潸然泪下。阿东看着楚楚可怜的女孩，贴心地为她擦拭眼泪。阿东以为自己遇上了爱情，可是女孩并不是这么容易满足的人，她想要更多，这也让她葬送了生命。这天，阿东独自出门送货，女孩毒瘾发作，在阿东家里翻箱倒柜，可是什么也没有找到。正当打算放弃时，她发现了一旁的鱼缸，果然在里面找到了一瓶面粉。这时，阿东正好送完货回家，发现女孩也不见踪影，房间里被翻得一片狼藉，装面粉的瓶子也打翻在地。她瞬间明白了一切，指定是这娘们干的。但她没有着急去追，而是径直走向衣柜，猛地打开衣柜门，女孩果然藏在里面，一脸惊恐地看着阿东。两人四目相对，愤怒的阿东二话不说，直接将女孩拽了出来，死死掐住她的脖子按在地上。女孩也毫不示弱，直接将整袋面粉含在嘴里。二人一番拉扯，没想到袋子破了，一整袋面粉直接灌入女孩肚子里。这东西吃多了，后果可想而知。不一会儿，女孩一阵抽搐，口吐鲜血，倒在地上领了盒饭。阿东看着地上的尸体，一脸茫然，靠在床边不知如何是好。一番思考过后，他将女孩尸体装在麻袋中，扛到楼顶，直接将尸体丢进了水箱中。男人将一具女尸丢进公寓楼顶的水箱，水箱装着整栋楼的生活用水，经过77-49天发酵，女尸开始腐烂，奇怪的事情也随之发生。这天，小美在漱口时突然感觉嘴里有什么异物，结果从嘴里扯出一绺头发。她拿着头发找到房东质问，房东却用人格担保，我们楼的水质堪比山泉水，可以直接饮用，绝对安全有保障，肯定是你熬夜太多导致脱发，建议去买瓶好的洗发水。小美被对得哑口无言，悻悻而归。可是怪事并没有停止，这个大姐用水箱里的水洗衣服，无论洗多少遍，用什么洗衣粉，衣服却越洗越臭。这个大妈更是猛人，用这水淘米煮饭，丝毫没有发现米饭里有根断指，一家人吃得嘎嘎香。没过多久，倒霉的小美也再次中奖，这次她在洗漱时从嘴里吐出一块胶原蛋白，定睛一看是一块人皮。小美一阵反胃，止不住的干呕，她再也忍受不了了，当即接了一杯富含矿物质的湿水找到房东。房东闻了闻，违心的表示这水很香啊，没有问题啊。小美见状直接让她喝一口试试，没想到房东是个狼人，拿起杯子就是一口闷，喝完还咂咂嘴，表示这比山泉水还清甜。小美没想到遇到狠茬了，只好作罢。可小美还是不放心，她又找到邻居小黄毛，小黄毛也表示水没有问题，不要神经兮兮的，说着就接了一大杯，感情深一口闷，咕噜咕噜竟然从水里喝出一块镶钻指甲盖。小黄毛被吓得杯子都丢在了地上，几人发觉事情不对，相约来到楼顶想要一探究竟。几人刚到楼顶，不知从哪来一阵阴风，楼顶水箱的盖子竟然自己打开，几人被吓得拔腿就跑，人在后面跑，魂在后面追。回去之后，小美把马桶、水龙头等等，凡是能冒水的地方，统统用胶带封上。小黄毛几人更是被吓得收拾东西，准备跑路。男人打开水龙头准备洗脸，流出来的却是血水，他被吓得惊慌失措，急忙关紧水龙头，没想到更多血水从洗漱池里翻涌而出，慢慢溢出，流进房间里。阿东顺着血水走向衣柜，突然柜子门猛地自己打开，里面一具女尸缓缓转过头来，正死死盯着他。阿东呆呆站在原地，瞳孔放大，满头大汗。接着女尸抬起腐烂的手伸向阿东，可当阿东再次打开柜子，女尸却消失不见。原来这一切都是他的幻觉，自从他将女孩的尸体丢进楼顶水箱后，他的精神状态就濒临崩溃，整日在房间里来回走动，无所事事，时不时还会看见脏东西。躺在床上休息，突然感觉有水滴在脸上，睁开眼睛一看，发现女尸就坐在他的床头。阿东猛地坐起，发现是一场梦，晚上睡觉总会梦到女尸出现在他的房间里。阿东意识到再这样下去，楼顶水箱里的尸体迟早会被发现。晚上他趁着大家睡着偷偷上楼，没想到还是被小美发现。阿东决定把尸体捞出来，当他掀开水箱盖子时，里面的女尸竟然睁开了双眼。这时小美也正好赶到，看到鬼鬼祟祟的阿东，他开始还以为阿东也是来调查水质的，于是毫无防备地走上楼梯查看，结果看到水箱里的女尸，被吓得连连大
叫。阿东害怕自己的事情败露，竟然直接将小美推了下去。小美挣扎着爬起来，却又被阿东按住头，一股窒息的感觉迎面而来。就在危机之时，女士突然睁开眼睛，抓住阿东的胳膊，一把将他拉下了水，死死锁住他的喉咙。无论阿东怎样挣扎都无济于事，小美趁机爬出水箱，赶紧打电话报警。没过多久，警察赶到现场，从水箱中捞出阿东和女孩的尸体，周围围满了吃瓜群众，大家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自己几个月以来喝的用的都是尸水。房东看到这一幕，想起自己之前干的那一杯尸水，连连作呕，竟然直接晕死过去。电影《鬼四季之公寓楼顶的水箱女尸》根据泰国真实事件改编，阿东用生命告诉我们，恶有恶报，善有善报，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